民进党真的都欺负小老百姓，在马路上被上铐压制带走。这个压制有什么必要？撇开那些靠政治吃饭可以，其实搞社运大家自己心知肚明，他们要的就是冲撞，这是他们跟警察本来就是对立面的。可是今天这个情况不是啊，他没有冲撞，没有殴打警察，那请问为什么要动员好几个警察要干嘛？要动用私刑是不是？上面有人交代是不是？这绝对不会是基层自发的。民进党一直以来想办法操作死人联署。2019年，民进党立委提案，只要一个公投的联署书超过几份死人联署，这个公投案直接作废。而且这一招其实从2018就玩到现，所以这细思极恐这一群人他们怎么那么怕联署？这很可怕哦。我今天我跨你北送，我就寄一箱死人联署过去。那你有戏啊！我从小支持民进党，是因为我以为支持民进党爱台湾，可是后来我发现支持民进党的是爱台币啦。到现在，如果还支持民进党，不是头用就是肥猫啦。热天的理由真正是做破病啦，什么代志都用大法官视线，今嘛是啊啦，大法官国家。我说实在的，现在这样的政府，如果再继续让他做下去，我们的民主早晚会被赖清德给没收掉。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he host. 阿黑娜当场在马路上被抓到调查局里面上铐压制带走，不可思议。他本来在静坐也没有妨碍出入，结果早上说要抄他们，没有收手票。徐尚贤发现说：“没有收手票，你凭什么抓我们人？”对，拒绝。然后调查人员竟然摸摸鼻子走了，而且他都才报警哦，然后是警察来，调查人员才走哦，超扯！警察来抓调查局真的都欺负小老百姓一个这样的背影，民进党连这样都不能容许。接下来你说没拘票是不是？我立刻补开临时拘票。好，把他连人带架进去哦。政治迫害，政治迫害，绿色口，迫害人民，迫害人民，人民站出来，人民站出来！你好，把迫害人民，人民站出来！绿色口，当场抓到哈！逮捕善良人民，逮捕善良人民，逮捕善良人民，被查到，被查到！你看，把人拖进去隔离，志工，志工很多是打，你看压在地上，对啊，压在地上，凭什么？对啊，他又没有，真的太扯了。那不就还好，人家拍到，没拍到怎么办？这一样是执法过当的问题。你今天如果他像以前那时候，民进党联合那些社运团体发动冲撞，或是打警察之类的，那警察当然会动用武力去把他镇压、压制，然后一个上铐，然后带走、压进去。可是今天我们从直播镜头，从头到尾就会看到，他没有冲撞，他没有殴打警察，他就是双手举起来，然后慢慢前进。一开始好像也还好，可是为什么进去之后门要关起来，哇，就扑倒了，压制了？我就问这个压制有什么必要？而且你知道这张哪来？自由时报，自由时报在地记者都受不了。我说真的撇开那些靠政治吃饭青鸟蟾蜍侧翼，你如果真的是当年民进党在野时期，你跟着搞社运、搞抗争的，你看到这个，你绝对受不了。那时候民进党不是整天在搞这些社运冲撞、搞暴力冲突，那个时候是太阳花，对不对？对，觉醒青年，哇，警察暴力，警察暴力，警察打人，我说对他们来说是一个荣誉勋章。对，其实搞社运大家自己心知肚明，他们要的就是冲撞，这是他们跟警察本来就是对立面的。可是其实这个情况不是啊，尤其你在地老记者，你十几年看下来，你很清楚。这个就不需要动用到压制。那请问为什么要动员好几个警察要干嘛？要动用私刑是不是？上面有人交代是不是？这绝对不会是基层自发的。高雄罢双节发言人徐尚贤被上铐逮捕，两领衔人雄检复讯。罢双节社幽灵联署今天前往85岁老妇黄晃之罢黄节领衔人和朱磊罢许志杰领衔人的住处和联署站搜索，两人傍晚6点被移送雄检复讯。而高雄罢双节发言人徐尚贤也被检察官开出拘票，认定他与幽灵联署有关，在高雄市药处凤山工作站门口当场加汤上铐逮捕黄晃之跟朱磊两人步入地检署并未上铐，据悉两人目前还在被检察官定义为关系人，是否当庭改列被告仍待检察官复讯后再行定夺。黄晃之步入地检署不发一语，但朱磊呛下：我唯一犯的错就是不应该跟民进党对着干，就是不应该罢免民进党立委。我们现在活在一个黑暗时代，躲在黑暗里的人是很害怕光明的，不要害怕，自己一定会站到底。很多人很担心黄晃之阿嬷，他年纪很大，85岁，他有很多慢性病要吃药。你如果真的把他逮进去，
他真的会出事情，不能开玩笑，这事情真的很扯。再讲几个要点。第一阶段，国民高雄市党部根本放生。我请问他去哪里抄名册？真的没有资源，我不知道到底在抓什么，就你太过分了一点。讲白了啦，我就是要办你，你怎么样？现在就是民进党掌握了检调司法单位，他们就是认定，通通都是你国民党党部名册，所以每个都抓起来。我这几天看到青鸟蟾蜍他们在洗一追一罚，很重很重啊，这些领衔人都被抓来当人头啊，对不对？他们也自己也没想到要被判20年重刑啊，恐怖啊！那请问为什么他们的网军系统要这样使？为什么他们的检调司法系统要这样做？你这个死人联署，这个户政机关一查对，立刻就查出来，立刻无效，它完全不会影响成案与否。你觉得死人联署真的是党部名册来的吗？有没有可能是对手塞的？你怎么验？2018年的时候，10个公投案，每个案子都有死人联署，或多或少的差别。可是说真的，我们身为领衔方，我们根本不知道这些联署书是哪里来的，你寄来我们就收啊，我们没有能力去查对。但有趣的是，2019年的时候，就他们那时候就要修公投法，最后没有成案。民进党立委提案，只要一个公投的联署书超过几份，死人联署，这个公投案直接作废，这很可怕哦。我那时候就说不是啊，你民进党立委为什么要大动干戈立这个法？代表民进党一直以来都在想办法操作死人联署，针对对他不利的联署，而且这一招其实从2018就玩到现在，所以这细思极恐对啊，这一群人他们怎么那么怕联署？他们逢遇到公投就输嘛。是啊，我今天我跨你北宋啊，你哪啊？我就寄一箱死人联署过去，混在里面，满栽啊！你有戏啊？只是说之前民进党还没有赖清德大动作司法全面检调肃清抓人，这次我就是要搞你啊，从南搞到北啊，这很可怕啊！以及这个东西死人联署或者伪造文书这件事情，我请问你根本上怎么解决？电子联署系统啊，各位，2018年公投法跟选罢法就修法了，对，法律上写的是中选会应建制电子联署系统，是你必须做哦。你妈的妈！现在2025了呢，还不止。上半年的时候，中选会有发包给中华电信，验收日12月31日，然后验收没过。台湾我们开玩笑，我们是 IT 强国、科技之岛对不对？这种东西哪难得倒我们台湾人？对，可是就奇怪哦，19年这件事情就无消无息了，太扯了吧？验收没过，哇劲！摆烂，没代志啊！梗就是买来做这件事的啊，是执政党嘛？对啊，所以我随时可以告发人啊。你看基隆今天终于去查了，会抓人，会逮人吗？会把你羁押吗？对啊，你能怎么办？要被搞啊！朱磊跟黄旺之阿嬷被调查局，先是家里被搜查，再来被带去问话，问到傍晚的时候就直接送到高雄地检署。他要送去高雄地检署的时候，我跟阿显说好，我们先回总部讨论一下。结果我先离开之后，调查局的人就拿着检察官的拘票把阿显逮捕，拖到调查局里面。后来得知我又冲到调查局，他就已经把阿显押上车驱车到高雄地检署。当时我在那边拍车窗嘛，朱磊是15万元交保，黄晃之阿嬷他大概9点多的时候无保请回，可是他出来看到我们就问说小哥呢，就说阿显已经被抓进去了。阿嬷当时就昏倒了，直接送到大同医院，他醒过来，他才说啊，我那几家，他就心里很难过，又担心家里的人知道他是担任罢免黄姐的领衔人，那现在已经不担心了啦，家人都知道了，也豁出去了啦。所以阿嬷隔天又跑到罢检总部，可以证明连85岁的阿嬷家中都被收了，包括朱磊他家中全部被收到的就是一张志工的排班表，就可以把他给羁押起来，然后用15万元来交保。太扯了吧！真的是好恐怖啊！那今天阿显抓进去，我们想说阿显这个硬骨头、臭脾气，他说他不要律师，他最讨厌的就是贪赃枉法的事啊，所以他行得正，坐得端啊。可是你现在面对的是民进党执政的司法啊，你不叫律师，到时候你有没有罪不是你说的算啦。人家今天绿色恐怖要动你，有可能就是陷害你或栽赃你嘛。我虽然不在总部里面，但是我太了解了阿显啊，他是在很困难的情况之下，为了罢免这2位不适任的立委，堂堂正正的在收每一张联署书。
更何况从头到尾国民党哪有什么名册给我们抄，这都是民进党在操作嘛。经由阿贤被收押，我们联署书每天平均要500份了，今天已经超过500份了。大家现在有一个共识，民进党你就是肉北鼻啦，你就是要搞独裁啦，不然干嘛释出那么多青鸟，全台要大罢免呢？偌千条你输不起啦，偌千条我送你一个字就好啦，干啦！你哦，真正是做破病啦。什么代志都有法度用大法官视线，啊，这嘛是啊啦，大法官国家。我从小支持民进党，是因为我以为支持民进党爱台湾，可是后来我发现。支持民进党的是爱台币啦，到现在如果还支持民进党，不是有仇庸就是肥猫啦。我说实在的，现在这样的政府，如果再继续让他做下去，我们的民主早晚会被赖清德给没收掉，那有多恐怖？我们以后言论100%没有了，讲什么话都要小小心心，我来动一条，没人也是管啦。唯一支持民进党的他们会无感，因为他们做什么事好像都不会找他们麻烦，就像这些青鸟在罢免蓝的，全部都没事。朱磊问过调查局，他说为什么你们都办蓝不办绿？他竟然说他们人手不够，你说好不好笑？太扯了吧！我说真的，如果真的没有办法，那就干脆倒阁了。今天阿贤都已经被抓进去了，那我们已经知道民进党的手段，那我们会请律师帮阿贤，我想应该也是没有办法交保了，一张就是2个月了。今天这些立委只要进入3阶段，基本上都死定了啦，民怨很深呐。没有错，因为徐尚贤的牺牲还是有一定的效果，那反效果就是阿贤没有请律师，所以文章上都被人家给操作了。民进党为什么他们要大动干戈阻止罢免立委？黄捷在上一次的投票非常不利，在毫无动员、没有政党协助的情况之下，同意罢免就投出了55000票，只差1万票。所以依照现在的氛围，如果今天黄捷进入3阶段投票，他会活得下来吗？我敢说，进入到第3阶段一定过，所以他也担心啦，在南部打趴了黄捷，就是打趴了民进党啊，这个脸都丢尽了。反正现在一面倒，司法就是他现在的武器，那人民哪有招架之力啊？我们这些国家机器，他做这些事对得起自己的良心吗？还是只对得起赖王？已经嘛的是要独揽大权，让这些民进党全部归他所用，包括国会也要纳入他所用啊！这不许为这红得嘛？所以这个政权现在掉在赖清德手上，我们都不知道这个人将来会把台湾搞到战争或不民主的国家。徐尚贤的爸爸有出来讲，只有代写没有代签，部分联署书依字迹潦草错写，经自公修正誊写之后，事后都有通知重签，绝无代签或伪造。所以今天高雄地检署去放了一个消息，说徐尚贤承认有代签。熊检代写还代签，你讲我清楚的哦，我检那个检察官啊，最后承认笔录有瑕疵。什么叫瑕疵？造假啦，瑕疵。太高人啊！我感觉讲你啊，真正要相信讲熊检讲的话哦，你吃喷他紧啦。但是阿贤的个性我也知道，他很硬，但是硬你硬不过赖清德。北检加廉政署就敢在光天化日之下抓柯文哲去问70几个小时，然后柯文哲的罪根本不值得到羁押的程度啊！就哪怕羁押也不能押到现在，他光天化日之下还是把你押走。请问你去上写有柯文哲大位吗？所以今天不是要苛责阿贤，但是遇到民进党这种土匪，你不应该跟他硬碰。另外律师你要赶快找哦，他一定想办法压满2个月。那你看可不可以先解除禁见，至少一些信息可以沟通出来，然后冷静思考。我觉得这些东西真的要去做，你才有办法去说整个气势。因为高雄变则台湾变，2018翻转台湾就从高雄开始，2020翻转不了台湾，就是因为高雄没弄好啊。气势就先衰一截了。高雄是有指标性的啦，为什么叫民主性的？因为以前民进党只要在高雄赢了，他们认为他们气势就来了，底气就来了。所以这个东西一定要想清楚。所以阿贤他不能那么头铁。如果他真的还是不听劝，带我的话去跟他说，我们已经在帮他争取到一些资源了。但问题是我们要有一个信任的人。今天高雄等于是群龙无首的状况之下，我们没有办法做事情。